叶祖轩呢，今天前两次的打击有一支安打。最近叶祖轩的表现呢，把郭彦文挤到二垒以外的位置去。郭彦文就变成工具人，马北吧，这也是一种竞争啊，竞争没对，没错。哦，左外野方向的飞球上去了。叶祖轩说：“我不是靠这个靠关系走后门，我是靠实力的。靠实力，真的太厉害，这一真的太厉害。沉寂那么久了，实力的展现。哦，真的厉害，真的厉害。叶祖轩下半季真的不先发也难了，所以未来的这些周报啦，或是新闻的制作，爱来喝阿卡后门子。”身材也不是比人家壮硕了，打得这么远，然后有什么秘密武器的偷练，公开一下。这是他最近三场比赛里头的第二支全垒打。嘣！对，今天左外野并不是顺风啊，这时候也没什么风了，完全靠实力啊，打过。